台湾跟日本的关系一直以来都相当友好跟密切，为了加强台日之间的民间交流，让年轻的世代也能走向国际化，台中市国际扶轮3461地区2018年8月3号特别邀请日本大阪市国际扶轮2660地区的社友跟日本扶少团员等100多人前来台中一中进行亲善交流访问。在2天1夜的活动当中，台日双方的青少年分别上台报告自己的生活经验跟当地的文化，并且在团康游戏当中增加双方的互相了解跟友谊。我想这个就是一个学习，对他们来讲呢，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人生的经历啊。然后呢，日本的小朋友，日本的高中生很热情，那我们的高中生也非常的热情，大家能够打情一片啊。虽然是用英文讲啊，那日本的高中生不一定会讲英文，但是日文我们尽量去学习。非常に台中の人々がロータリアンをインターアクターの皆さんがよくしてくださって、私たちの目的つまり、国際親善と奉仕、異文化の理解、こういうふうなものがフェイストゥーフェイスで交わることができたことが非常に嬉しく思います。国际扶轮3461地区总监张光雄表示，他曾经在日本求学，取得了东京大学医学博士的学历。他非常希望能够经由国际扶轮的国际化连结，促进台日之间更深一层的交流跟了解，也安排参加这一次活动的台湾跟日本双方的青少年前往一中商圈做劳动服务，帮助社区民众捡垃圾，让环境更加美化。许多参加活动的青少年也觉得这一次的交流访问相当有趣又有意义。この海外研修に参加することができて本当に嬉しいです。台湾の人と英語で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を取ることがとても楽しみにしてたので、フェアウェルパーティーとかもすごい楽しみにしています。就是有这个机会，然后介绍台湾，然后也了解日本的文化，然后在这之中。就是原本不知道的事情，就他们也跟我们讲说他们的传说故事，还有一些就他们的习俗，然后我们也把我们台湾特有的特色也跟他们说，像手摇杯啊，或者是在整个活动当中，台中一中校长陈木柱也亲自到场参加。陈木柱校长说，不管是在台中一中的博学讲堂，双方以英文进行的生活体验报告，还是在康乐馆台日两地青少年的各种游戏项目，他看到了青少年洋溢的热情跟探索世界的求知欲。陈木柱认为这样的活动值得持续举办，未来我们可以更推动我们这个以区域性的这种交流来带动整个区域里面的这些的学校的扶少团，那来进行交流，那促进这个彼此的认识跟友谊，以及啊加强我们对外的一个国际的这个关系。到了晚餐时间，国际扶轮3461还以道地的台湾料理宴请这一次参加活动的所有贵宾，还安排台湾许多高中生上台展现精彩的歌声跟舞蹈表演，场面相当温馨热闹。张光雄总监表示，第一次举办台日双方的扶少团访问交流，反应相当热烈跟成功。他会坚持社会公益，以立志成为领导者的宗旨，逐步踏实，持续举办类似的活动，让我们的社会更加幸福、温馨、繁荣。记者肖佑京、杨静，台中报道。